得过且上过山，太空中心，安然度过。
站起来，然后呢，我就邀请你到前面来，我们会你做一个祷告。你要是还有感动，还可以来，好不好？还可以来。双职的、牧养的、青少年的，我特别盼望多一些青少年的工作者，因为我感觉有时候很孤单的，但是盼望更多的人可以来服侍下一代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